屏幕前的你先停下手中的咖啡，或者放下正在滑动的手机，听大咪说一句扎心的话。在2026年的今天，无知不仅仅是代价，它可能是你财富的碎纸机。我要给你讲一个真实的故事。这个故事的主角叫阿强，为了保护隐私，我们姑且这么称呼他。阿强是典型的第一代移民，在加州经营住一家小有规模的进出口公司。他起早贪黑，省吃俭用，唯一的目标就是给在国内的父母留一份养老金，顺便给自己在美国买套梦想中的海景房。阿强一直觉得自己很聪明，他在国内的一家银行里存了大概30万美金，那是他多年来的积蓄，还有一些是父母早年卖掉老家房子的钱。他想住，这钱是我在大陆存的，我又没转来美国，国税局的手再长还能伸到大洋彼岸去。结果天真的塌了。那是2026年初的一个午后，阿强收到了一封来自国税局的挂号信。他本以为只是常规的税务确认，没想到拆开信的那一刻，他的手开始止不住的颤抖。信上冰冷地列出了他在国内那个隐秘账户的所有交易记录，精确到小数点后2位。因为阿强连续几年都没有申报境外银行账户报告，国税局直接给出了最高额度的罚款建议。在2026年的新政下，这种蓄意隐瞒的代价是巨大的。仅仅是因为漏填了那一张薄薄的申报单，阿强账户里的5万美金直接被合法蒸发成了罚金。那天晚上，阿强坐在空荡荡的办公室里，看着窗外的车水马龙，眼眶通红。这5万美金是他父母10年的药费，是他孩子1年的大学学费。他对我说，大咪，我不是想逃税，我只是觉得那是我的私房钱，没人会知道。谁能想到国税局真的能看见一切？为什么阿强的悲剧在2026年会成为常态？很多同胞现在还抱着一种法不责众或者是国税局没空理我的幻觉，但我必须告诉你，时代变了。在2026年，国税局不再是那个靠人工翻账本的官僚机构，它已经进化成了一个配备了100亿级 AI 系统的全域监控者，全域可见。这是国税局2026年度报告的关键字。这意味着，无论是你在东南亚开的避税账户，还是在老家银行里帮亲戚代持的存款，只要涉及到你的名字或证件号， AA 都能在几秒钟内完成交叉比对。税务天网的合围、全球银行、加密货币交易所，甚至是你以为最安全的共同申报准则数据库，现在都已经和国税局实现了数据共享。红灯警报，你父母汇来的一笔生活费，你在海外的一笔租金收益，在 AI 眼里不再是零散的数据，而是一个个触发审计的红灯。阿强的5万美金只是这场风暴中的一朵浪花。如果你现在还觉得少填一张纸没事，那么下一个坐在办公室里欲哭无泪的人，可能就是你。阿强的故事告诉我们一个残酷的现实，在2026年，隐瞒资产的成本已经远远超过了合规申报的税负。很多人因为害怕交那几千块钱的税，最后却赔掉了几万甚至几十万的本金。这不是避险，这是财富自杀。阿强的血泪教训只是冰山一角。很多人的幻想之所以还存在，是因为他们对2026年的税务逻辑存在住致命的误区。听完阿强的故事，你是不是第一反应在想，那是他倒霉，我做的比他隐蔽多了，或者是我那点钱国税局根本看不上。大咪在这里要泼一盆冷水。如果你还抱住这些老黄历式的避税思维，那么你不是在避险，你是在给国税局的 AI 系统送年终奖。在我的 AA 巡视里，常听见一些自诩懂行的人跟我探讨法律漏洞，我管这叫法学教授式幻想。他们在纸面上研究法律条文，却完全忽略了2026年监控技术的降维打击。今天我就要把这3种害死人的幻想，当住你的面一片片撕碎。幻想1，很多人觉得国税局只盯住资产千万、亿万的富豪，自己账户里几十万美金只是毛毛雨。真相是，以前的国税局确实像是在大海里撒网的渔民，体力有限，当然想抓大鱼。但2026年的国税局已经进化成了全自动智慧捕鱼机。国税局耗资100亿研发的 AI 系统运转成本极低，
对他来说，审核一个资产1亿的账户和审核10万个资产10万的账户，在算力耗费上几乎没有区别。A 不会累，不需要加班费，他最擅长的就是从海量的微型数据中精准定位异常，在全域可见的逻辑下，哪怕你只是漏报了一个产生几百美金利息的海外账户， AI 也能在 0.1秒内把你标红。记住，在 AI 眼里没有小鱼，只有未标注的数据。幻想2，这是最经典也是最具杀伤力的幻想。很多人认为我的钱一直在国内银行待住，或者在新加坡，在香港，只要我不把这笔钱转进美国的银行，国税局怎么可能知道？大咪告诉你，这在2026年简直是天方夜谭。国税局早就不是孤军奋战了，透过全球性的数据协议和共同申报准则的深度集成，加上这套100亿级别的 AI 系统，国税局已经打通了全球主流银行和金融机构的底层数据库，自动交换你的姓名、出生日期、纳税人识别号，在 AI 系统里是一串唯一的金钥。跨国对账，当你在上海的一家银行存入大笔款项时，这条信息可能会在极短的时间内通过国际协作网络出现在国税局的监控面板上。技术霸权，2026年的技术手段让隐匿账户变成了一个伪命题。除非你把钱换成金条埋在后院，否则只要它在金融体系里流动，它就是透明的。幻想3，我把国内的资产都放在我爸妈名下，或者让亲戚帮我拿住，我不就没资产了吗？这招在10年前或许管用，但在2026年的关系网分析技术面前，这简直是自投罗网。国税局的 AI 系统现在拥有一种强大的关联追踪能力，它不仅看你名下的账户，还会分析你的社交关系、亲属路径和资金往来频次。如果你长期给国内的亲戚汇款，或者亲戚突然频繁给你汇入生活费， AI 会自动建模，分析这背后的资金来源是否其实是你本人的海外收益。2026年的监控是立体的，它看的是你的生活水平是否与申报收入相符。如果你住豪车别墅，名下却零资产， AI 第一个就会跳出来问，钱是从哪儿来的？为什么2026年是大洗牌的元年？大咪之所以反复强调2026年，是因为这是一个技术与政策双重收网的节点。过去几年，国税局一直在进行基础建设，而2026年这台耗资100亿的财富监控机器正式完成了全模组集成，这意味着容错率清零。过去漏报可能只是补税，现在可能是巨额罚款加刑事责任，追溯期延长， AI 可以倒查你过去5到10年的流水，一旦发现连贯性的隐瞒，后果不堪设想，无处躲藏。从加密货币到海外保单，所有资产类别都进入了全域可见的清单。撕碎幻想很痛苦，但总比被国税局撕碎银行账户要好。如果你还在用听说以为大概来处理你的财富，那么你已经站在了悬崖边上。很多朋友问我，大咪，国税局到底是怎么知道我有钱的？难道他们派人天天盯住我的银行账号吗？亲爱的，现在是2026年，国税局早就不靠人力了。那个耗资100亿打造的 AI 审计系统，就像是一个永不疲倦的数字捕快。它运行的逻辑不是在找你的错，而是在你的生活轨迹中寻找不和谐的噪音。为了让你听得明白，我根据所谓的2026数字资产交叉审计内部手册，为你还原3个最真实的技术场景。场景 A， 张太太人在洛杉矶，但在香港有一个收租的账户。张太太觉得只要她不把香港的租金汇回美国，国税局就抓不到她。但她不知道2026年的共同申报准则已经实现了与国税局系统的底层直连。当张太太在香港的租客存入一笔5万港币的租金时，香港银行的后台会自动标记张太太的美国纳税人身份。这条信息会通过安全加密通道直接进入国税局的 AI 数据库，系统会自动执行申报比对算法。如果数据库显示张太太的1040表格个人税表中没有勾选拥有境外账户，且8938表格境外资产申报的金额对不上，系统会自动生成一份 A 级预警报告。场景 B， 小王资深币圈玩家，觉得冷钱包是最后的避风港。
小王在2025年卖掉了一批比特币换成了泰达币，然后通过几层混币器转入了一个国内亲戚开的账户，再让亲戚汇款给他当做礼物。他以为天衣无缝，但国税局的 AI 系统拥有一项核心技术，链上路径穿透。这套系统与主要的加密货币交易所签署了数据共享协议。AI 会追踪每一个与小王实名认证账号相关联的钱包地址。即使经过多次转账，只要最终的资金流向与小王的生活开销，如信用卡还款、房贷支付重合， AI 就能计算出这笔钱的概率来源。场景 C， 赵先生对外申报年收入5万美金，却开住15万美金的跑车。在2026年，国税局的 AI 会主动爬取各州的车辆登记处、地产登记局，甚至是社交媒体数据。当 AI 发现赵先生名下突然多出了一套德州的海景别墅，但他的申报收入完全无法覆盖持有成本时，系统会立即检索他的所有关联账户。如果找不到合法的赠与证明或贷款记录， AI 就会推断他有未申报的海外隐性资产。如果你的资产中包含以下项目，你已经进入了 AI 的重点扫描范围。根据近期流出的精算师风险评估报告显示，2026年国税局的目标是将海外资产的漏网率降低至 2% 以下。这意味着以前靠运气能躲过去的日子彻底结束了。AI 不仅仅是在抓逃税，它是在重新定义什么叫透明。对它来说，你不是一个活生生的人，而是一串不断变化的资金流。任何不符合常理的流向都会被它视为潜在的资产流失。看完了这套 AI 系统的运作逻辑，你是不是觉得背后发凉？听完前面的技术拆解，很多人可能会想，大咪，我又不搞加密货币，也不在海外开公司，我就是个老老实实打工的，或者是在这儿读书的孩子，家里给我汇点钱过日子，这总没事了吧？亲爱的，这就是2026年最危险的反直觉误区。很多时候，让你倾家荡产的不是你做了什么违法的事，而是你不知道自己有义务去解释这笔钱。在国税局的 AI 全域可见系统中，没有所谓的生活费标签，只有未经说明的资金流入。今天我要撕碎这5个最容易让华人踩雷的日常误区。误区1，父母汇款是礼物，不需要申报。这是 AA 群中出现频率最高、代价也最惨重的错误。很多家长为了帮孩子在美国买房，或者是供孩子读书，会从国内汇入大笔资金。大家觉得这是我爸妈给我的钱，又不是我赚的，为什么要跟国税局说？反直觉真相。如果你是一个美国税务居民，包括绿卡、公民或符合实际居住测试的人，当你从外国人非美国税务居民的父母那里收到的礼物总额在1年内超过10万美金时，你必须向国税局提交3520表格。代价，这张表只是信息申报，通常不需要交税，但如果你忘了填，国税局的 AI 会自动捕捉到这笔银行入账。罚金，罚款额度通常是这笔钱总额的 5% 到 25%。案例，父母汇了20万美金帮你付首付，你没填3520表，国税局查到后，哪怕证明了这是礼物，仅仅因为没报备，5万美金的罚金就直接开出来了。这就是我标题里说的5万美金直接蒸发。误区2，我只是代持，账户里的钱不是我的。很多同胞会帮国内的亲戚代开美国账户，或者帮父母拿住国内的存档。他们觉得我只是个名字，钱是他们的，我1分钱都没动过，所以我不需要申报境外银行账户报告。境外银行账户报告的申报标准不是所有权，而是签名权或控制权。只要那个海外账户上有你的名字，或者你可以支配里面的资金，且所有海外账户总额超过1万美金，你就必须申报。在2026年的 AI 监控下，银行系统会自动将账户持有人的信息推送到国税局。AI 才不管这钱是谁的，它只看见你的名字和钱。如果你不申报，就会被判定为隐匿海外资产。误区3，我不汇进美国，国税局就查不到。我的钱一直在香港，非新加坡非内地的银行里，我不动它，国税局怎么知道？反直觉真相，这是20年前的老观念了。在2026年，国税局已经通过 Total Visibility 全域可见战略，实现了全球金融数据的交叉比对。
自动送上门，绝大多数主流国家的银行现在都会主动向美国提供美国税务居民的账户信息。利息追踪，哪怕你账户里的本金不动，只要产生了1分钱的利息，这笔未申报收入就会成为 AI 系统里的红点。误区4，我没收入，所以不用报税。很多留学生或者全职太太觉得自己1年下来零收入，根本不需要跟国税局打交道。在美国，报税和申报资产是两回事。你可以收入为0，但如果你拥有超过门槛的海外资产，比如父母给你的国内股票或房产收租账户，你依然有申报义务。如果你不申报，国税局的 AI 会根据你的生活轨迹，比如你付的房租、买的车，倒推你的资金来源。一旦发现你有海外账户却没申报，那就不再是补税的问题，而是面临高昂的未申报罚款。误区5，只要分批汇款就能避开监控。我每次只汇$9000，避开$10000的监控线，不就安全了？这在法律上叫拆分交易，是严重的刑事罪行。在2026年的 AI 系统面前，这种行为简直是在裸奔。AI 最擅长的就是模式识别，一系列$9000多的转账，在算法眼里比一笔$10万的转账还要可疑。一旦被标记为故意拆分，不仅钱会被冻结，你还可能面临监禁。在2026年的这个环境下，你必须建立一个全新的认知，合规的成本永远低赶起违法的代价。很多时候，我们因为恐惧税收而选择隐瞒，但最后却因为隐瞒本身而被罚得倾家荡产。大米想告诉你，国税局的那套 AI 系统虽然强大，但它也是有逻辑的。只要你按照规矩走，那张纸填了，那笔钱就是合法的；那张纸没填，那笔钱就是国税局嘴里的肥肉。看完这些误区，你是不是发现自己正走在钢丝上？别慌，看清了陷阱，我们才能找到出路。听了大咪前面讲的那些技术手段和误区，你可能已经在冒冷汗了。但最关键的时刻还没到，那就是当国税局真的找上门，或者你的邮箱里出现那封带有国税局标志的信件时，你该怎么办？在2026年，国税局的执法风格已经从地毯式搜索变成了外科手术式精准打击。依靠那套耗资100亿的 AI 系统，他们在找你谈话前，手里可能已经掌握了你80%的资金底牌。这场博弈不是看谁嗓门大，而是看谁更懂规则内的博弈。今天大咪就为你还原3个最真实的执法场景，这是我根据多位业内人士交流整理出的博弈实操手册。场景 A， 关海外大额汇款的电话询问。你刚收到父母从国内汇来的$5万用作购房首付，但你还没来得及或打算不申报3520表格，税务官或 AI 预警邮件提示，我们注意到您的账户有一笔$5万的境外流入，请解释这笔资金的性质。错误回答：哦，那是我父母给我的零花钱，这是我家里的私事，不用报税吧？或者这是我以前存在国内的工资，现在转过来用。第一种回答暴露了你对3520申报义务的无知。第二种回答更惨，直接把赠与变成了未申报的海外收入。补税加罚款能让你当场崩溃。高阶博弈技巧，保持口径一致，立即确认这笔钱是否符合外国人赠与定义。这是非美国税务居民父母给予的纯粹礼物 Pure Gift。 我们正在准备相关的3520信息申报，准备证明文件，确保父母在国内有合法的资金来源证明，而不是你自己的公司分红。场景 B， 关按生活方式不符的实地核查。赵先生申报年收入$6万，但2026年他在社交媒体上晒出了新买的限量版跑车，且 AI 系统捕捉到他名下有3套房产的持有支出。税务官赵先生，根据您的税表，您的收入似乎不足以支付您目前的房贷和日常开销，能解释一下差额来源吗？错误回答：我手里有些现金储蓄，以前攒下的。税务官会立刻追问储蓄在哪个账户，为什么境外银行账户报告没报过？高阶博弈技巧，利用税后资产逻辑。如果这笔钱来自多年前已完税的积蓄，必须提供历史银行对账单，诚实面对合规盲区。
如果确实是海外亲友资助且之前漏报了，此时应考虑主动披露，而不是在面谈中继续编造谎言。沉默金律如果涉及金额巨大，第一时间说我需要 AA 体询我的税务律师后再回答您的具体细节。场景 C， 关 FBAR 境外账户的深度审计。AI 系统通过共同申报准则数据发现你在香港有一个被遗忘的理财账户，余额8万美金，但你5年没报过境外银行账户报告。税务官问你，您是否拥有任何未在境外银行账户报告中披露的境外账户？请考虑清楚再回答，因为虚假陈述属 LAND 刑事罪行。错误回答，没有，我绝对没有海外账户。这在2026年是自杀行为，因为 AI 手里已经有对账单了。高阶博弈技巧，定义非蓄意，这是你保住钱袋子的最后机会。你需要证明自己是疏忽而非故意隐瞒。博弈话术，我确实有一个早年的理财账户，但我一直误以为该账户在抵安特定余额或未动用时不需要年度申报。我现在愿意全力配合补报并缴纳相应滞纳金。威慑力应对，引用国税局内部的流线型合规程序，展现你懂政策、愿合规的姿态，这通常能免除大部分刑事责任和天文数字般的罚款。如果你在与税务人员沟通中听到以下词汇，请立刻进入最高戒备状态。在2026年的执法环境下，硬刚必死，撒谎必亡。最聪明的做法是利用国税局对 N 起非蓄意违规的宽容政策，在 AI 彻底完成证据闭环前，主动站到合规的阵营里。你要记住，税务官也是人，他们追求的是结案率和罚款到账，而 AI 是程序，它追求的是逻辑闭环。只要你能给出一个符合逻辑、有据可查的合理解释，你就有机会惊险过关。模拟了这么多执法场景，你可能会问，大咪，难道我们就只能坐以待毙，或者天天提心吊胆吗？当然不是，看清了规则，我们就能制定对策。说了这么多惊心动魄的案例和冷酷的技术逻辑，大咪不是为了让你焦虑到睡不住觉，而是要帮你在这场2026年的税务大洗牌中找到那条唯一的生路。财富的本质是安全感，而安全感在2026年只能来自玩合规。国税局的 AI 系统虽然强大，但它本质上是一个逻辑机器，只要你主动补齐逻辑漏洞，它就没有理由对你发动进攻。针对目前大家普遍面临的海外资产暴露风险，我为你整理了这份自救3步走行动指南，请你现在立刻马上对照执行。第1步，资产大盘点，建立你的自查清单，不要凭记忆，请翻出你的银行流水、保单合同和房产证。在2026年的监控环境下，你首先要搞清楚自己到底有哪些资产已经进入了国税局的视野。金融账户，检查你在美国境外所有拥有签名权或控制权的账户，包括存款、证券以及具有现金价值的寿险保单。如果所有账户最高总值超过1万美金，这就是你的第一道红线，特定海外资产。检查你持有的海外公司股份和国安企业权益以及信托受益权。如果达到申报门槛，通常为5万美金起视申报身份而定，你需要准备8939表格，跨境赠与3520范畴，回顾过去1年及之前几年，你是否收过来自海外亲友超过10万美金的资金汇入，即使那是父母给的买房钱，也请单独列出来。第2步，专业体检，寻找税务律师与资深 CPA 的介入。很多人喜欢在网上搜帖子，或者听邻居说没事，大咪要告诉你，2026年的税务环境 DIY 是风险最高的一种省钱方式。如果你怀疑自己存在蓄意隐瞒的情况，第一时间应该联系的是税务律师而非会计师，因为律师有保密特权，你跟他说的实话不会成为法庭证供，但他可以帮你设计最安全的合规路径。交叉审计模拟，请专业人士用国税局类似的逻辑对你的资产进行压力测试，看看如果 AI 系统扫描你的社交媒体和银行流水，会发现哪些解释不通的漏洞。补救方案定调是走主动披露还是走流线型合规程序，这需要专业判断，一步走错，罚金可能翻倍。第3步，合规注入，利用窗口期主动修正。国税局虽然严厉，
但他们的目的始终是税收而非抓人。在2026年全面收网之前，通常会有一个合规的窗口，利用流线型程序，如果你能证明此前的漏报是非蓄意的，你可以通过补交3年税表和6年境外银行账户报告，并缴纳一个相对较低的罚款，通常为资产最高值的 5%， 来获得国税局的特赦。这是在 AI 抓到你之前的最佳自救途径。完善赠与文件链条，对 M 父母的汇款不要只汇款不留证，补齐赠与声明，证明这笔钱在国内已经完税或是合法的税后资产，堵住 AI 对洗钱或隐形收入的怀疑。清理敏感交易模式，停止任何类似蚂蚁搬家或拆分交易的汇款行为。从现在开始，每一笔跨国资金流动都要做到来源清白、路径合规、报备及时。2026年不是财富的终结，而是财富透明化时代的开始。国税局的100亿 AI 系统只是工具，它筛选掉的是那些心存侥幸、无视规则的人。阿强的5万美金教训，本可以通过一张几分钟就能填好的表来避免。这场财富保卫战打的不是谁钱多，而是谁能更冷静地看清这部庞大机器的运作逻辑。在这个信息爆炸却又充满逻辑陷阱的时代，看清真相是唯一的避险方式。点击订阅并打开小铃铛，下一次变局发生时，你会是第一个看清真相的人。咱们下期见。